备哦，有没有大绝？没有。自由开火。后面有一只壁垒。对吧？扎利亚半藏族的技，一波带走。团结就是力量。你好。我觉得从右边或从左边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因为你那是狙击嘛，对吧？因为正门不是一大堆火力吗？对啊，所以我摸一下地图。距离进攻还有30秒。我想要从右边。想从右边，我也是从右边啊。因为右边那边有一个房子，它可以直接绕过正面。哦，我懂。万一你就从后面射，或者从旁边射，我一定是从正面。嗯。看我这样摔死。但我没血了，我没注意到。闪光这次可以练那个抓准度，因为闪光很会溜。快有到哦。嗯，看我42%哎，那你等下忍耐等我一下。好，被开错人了。靠背啊，够瞎的！我居然没有开好盾。英雄永不消逝，机会又来了。走。干我干嘛开大绝啊？忘记了，都说要组合技了。消失。
哥哥好。看那三人鼠还可以飞到这么高，那边偷丢。不过他基本上有点乱丢，所以是还好。哎，靠，别弄丢啊！英雄永不相负。大局好了，我也好啊，不过我被来蠢，万一给他等你出来再一波就好。看，是不是他在吸地哦？自由开火。绝不屈服，我来支援你。对方如果很多，可以先推一点点。我大局好了，等我啊。准备哦，来。他应该要走。英雄永不消失。跳楼嘞！干！漂亮。一直全部拿掉。哎，干没按到 shoot 啊！靠北，我在 CD 啊，不是没按到。哎，那个龙没办法把那个把炸，对我刚看到他直接吃掉，哎，他直接就穿过你的龙了。对啊。他还怕被弄掉嘞，跳下悬崖要跳起来。还剩60秒。我大绝49%。正在为绝招蓄力。看我们家 support 嘞，后退一点。在外面射，在外面射没关系。Support 来太慢了。对啦，自由开火。准备哦，有没有大绝？没有。那没办法，我还是要丢。真丢啊！自由开火。刚我看到一个尸体还在这边晃。后面射，你在后面射去啊！大绝，那有啊，我有了。不是，我是说那个老公啊。在后面射去啊！
欸，这个地形你在后面飙应该蛮爽的。Oh my god！我去前面，我去前面。屏障开启了。还剩60秒。有大嘴吗？有。好，抓准时机。走，大绝准备哦，三只，来，自由开火，爽，很猛，一起迈向胜利。靠背啊！被战术炸到。哎，漂亮的复活！我真的是问说慈悲有没有复活，你知道吗？后面有一只壁垒，靠背啊！后退一点，后退一点射。哎呀，可惜。对啊，超可惜，但毕业半期。对啊，我刚盾有开到，我也不会死啊。给我。哎呦，应该是你刚那条龙吧？哎，不是哎，是另外一次哎。嗨嗨嗨，爽！哎呀，哈哈。差不多该走了。嗯，好。拜。嗯，拜拜。